姥姥变成婆婆，绝真绝呀！18岁的汉惠帝刘盈被逼娶10岁的外甥女，从此之后，姐姐变成丈母娘，姥姥变成婆婆。她想要拒绝，可皇太后却口口声声为了她好。为了保证皇位血统的纯正，必须娶最亲的外甥女。宁儿宁愿不做这个皇帝，这皇帝还是由母后做吧。自从刘盈上位以来，所有事情都是由吕雉一手操办，朝政军权一手抓，美名其曰是为了她好。如今连婚事也要插手，新娘还是她看着长大的外甥女，刘盈实在无法接受。可吕雉依旧张口闭口为了她好，都是为了怕刘盈日后娶一个会牵制她的皇后。刘盈终于忍不了了，母亲保重，盈儿告退了。他发誓绝对不会娶外甥女，可刘盈也不敢直接拒绝吕雉，只能一直拖着。没想到吕雉还不放手，不仅让他娶外甥女，又设计杀了与他最亲的三弟刘如意，口口声声还是为了他好，为了除掉任何对他皇位有可能存在的威胁。刘盈从来没听过如此为儿子着想的母亲。杀朕的弟弟为朕，逼朕娶姐姐的女儿也是为朕，这天底下竟然有这样为儿子的母亲。作为吕雉的儿子，刘盈实在无法接受如此残忍的现实。刘如意临死前最想的就是能亲眼见母亲一面，可惜到死都没见到。刘盈想带她完成这个心愿，亲自来到戚夫人被关押的房间，才知道吕雉早已经将人变成了人质。第一次听到这个名词的刘盈十分好奇地往里看去，却看到了一辈子都忘不掉的画面：戚夫人双手双脚都被砍掉，眼睛和耳朵也被剜掉，只剩一个身子还在努力地爬行。受不了刺激的刘盈终于病倒了。他怎么也无法相信自己的母亲会如此残忍。刘盈自从继位以来便倡导施仁政，母亲却与他背道而驰。刘盈不想当这个皇帝，主动要把皇位让给母亲，可吕雉还是必须立外甥女张嫣为皇后。自从上位以来就一直在忍的刘盈终于决定不再忍了。姐姐变成丈母娘，姥姥变成婆婆，真绝呀！他要让所有人知道大汉朝到底谁才是皇帝。第二天便接手了所有政务，从此以后让皇太后回到东宫，大力改革刘邦时期严苛朝政主张与民休息。刘盈本以为只要坐稳了皇位，吕雉就没办法拿他怎么样，可他还是棋差一招，眼看硬逼没用，吕雉果断换了策略，装起病来。当刘盈看到他如此憔悴，果然当场慌了神。母亲，这母亲喝一口药吧。吕雉没有再提起外甥女，只是提起了自从刘邦驾崩，自己日夜操劳国事，外患有匈奴冒顿的侵犯，内患也有个诸侯王的不满，好不容易才坚持下来。亲儿子也不理解自己，自从登基以来便好似换了一个人，什么事儿都要反着来，口口声声要去找刘邦告状。一番话终于彻底打破了刘盈的心理防线。母后，盈儿听你的就是了，母后别太伤心了，盈儿什么都听你的。刘盈只能对姐姐承诺，自己绝对不会碰外甥女一下，只是给吕雉做做样子，等日后有机会再将人送出宫去。就这样，18岁的刘盈和10岁的外甥女穿上了婚服，任谁看着都十分别扭的一对，到了吕雉的眼里却是十分的般配。多般配的一对啊，新郎新娘。10岁的张嫣根本不知道什么是结婚，她只想要自己的母亲，可向来十分喜欢自己的姥姥，这回却是异常的坚决，一切都要等成亲之后再说。张嫣生气地脱下礼服，吕雉直接让人拿出了张嫣最怕的猫，吓得小女孩不敢再说一句话。看见了没有，连猫都不喜欢不听话的嫣儿，以后不许胡闹了啊。在吕雉的安排下，18岁的汉惠帝刘盈还是娶了年仅10岁的外甥女，可这样强求的关系能长久吗？